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“懒觉比鸡腿”。这句话的意思是讲，摕两款完全无共款的物件，不得不饲的来做比较，这种代志是逻辑错乱，也是爱硬拗的人上爱做的。譬如讲，有的人真爱叫本土派的政党甲支持者绿讲，也是读绿班。毋过，本土派的人敢有支持共产党？无啊。本土派的人敢是极权兼恐怖主义者？嘛无啊。所以这就是标准的懒觉比鸡腿。这种代志上好是莫做。若是去互掠包，人会感觉你袂巧，就算是你有157的智商，人嘛会感觉你是阿达玛秀度头脑空空哩呢。以上感谢收听。